请收看《维新世界和平论坛》。看中人归最中心，花轮上转变太平，天地万物加友情，有心修行可无名。师父、曾校长、何师长三位主任人，各位法师、各位讲师、各位贤士同修，大家早安，阿弥陀佛。我从48年从台南乡下到政大去念书，我们政大校园当中有后山，有一条溪，这条溪呢，当时没有什么名字，因为它接到景美溪，所以我们当学生的就把它叫做无名溪，也叫做醉梦溪，在那边呢陶醉，在那边做梦。那个时候溪水就一直这样的流着流着，我很喜欢蔡琴唱的一首歌《时间的河》呀，那个溪水就这么一直流，我在那边晃了几十年，到现在仍然还是常常去欣赏那个溪水，时间就这么过。所以就社会变迁的角度来看，我们最重要的因素之一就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时间到了，事情也到，事情也了。今天是101年的11月17号，今年的1月到3月份，我一直呢是没有办法敲定呢，我们今年度的一直到今天的论坛的邀请的主任人，包括我那个时候是跟黄教授在美国，电话怎么打就打不好。我也跟师父讲说，真奇怪，要么是他找不到我，要么我找不到他。可是，一回到台湾以后，就一下子不到2个礼拜呢，全部把我们今年度的所有要主任的人呢，通通都邀请到，时间就排好。那是在3月间，从5月间开始，我们今年度的第一场，到今天呢是我们今年度的最后一场。那时间总就是在过。有一天我在政大的河堤边上散步，有一个人背了一个小背包，他就远远呢就跟我招手，我事实上我不认识他，可是他呢帮我自我介绍，他说我们中门第10几届的同修，他说他原来在外面的单位做过什么什么事情，职位很高，也参与了很多佛学的进修研究，可是他告诉我说，他进中门来以后，他发现呢是在中门另外呢很有所得，那也同时觉得说我们世界和平论坛呢对他的帮助很大，让他呢是在视野上呢扩大很多。师父一直希望我们的论坛能够永续的举办下去。各位都知道，有机体它最重要就是生命，那有机体要有生命，
当然他必须要有很多条件。所以师父希望说，我们宗门的发展不是只停留在哪一个阶段或者哪一个时段哪一个时候，我们要永续的这个发展。既然是要永续的发展，我觉得说我们有三件事情应该呢是可以特别来努力。第一件事情呢，就是我们要坚持要把持我们的理念。那理念就是所谓的追寻世界的和平，这是我们的终极目标。可是我们要想达成这个终极的目标，我们当然必须呢是要有很多的策略，有很多的途径。就一如打高尔夫球一样，球洞球杆在那边，目标很清楚，但是我们要想尽办法要努力。你的挥杆的动作可能也许要做不断的修正。各位都知道，著名的 Tiger Woods， 他每打一次失败的球以后，他马上呢第一时间就到练习场里头再去修正他自己的动作。那我们每个人同样的，就去寻找我们的策略，寻找我们的方法，寻找我们的技术。师父呢是倡导的，我们要精修易经风水，从我们易经风水学里头去促进我们怎么样能够达到那个终极目标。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有一件事情更重要的，就是我们要有那个行动力。那我们的行动力呢，就可能要让你的整个的思维的层次能够更宽更广，千万不能窄化。那要更宽更广，你就会发现，也许一个球打到树丛里头去，但你有没有办法能够从树丛里头去把它挖出来，能够打出来到那个正道上头，甚至有时候从沙坑里头也能够一挖出来就进洞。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能够提升我们整个的视野？所以我们在易经风水学的研修同时，师父告诉我们，我们要行孝，我们要认祖归宗，我们要慎终追远，那我们要去修行学佛，要更自己让有更多的所谓的修为。然后呢，是我们大家要有更具体的行动力。那我想这些都是我们一直在努力的。所以世界和平的论坛主要是说让大家更可以有机会从各种不同的角度来取得我们对走这条路，我们可以有更多的方法，有更多的所谓的技巧。我们也可以不必让自己呢是太过于所谓的狭窄。今天在我们这个年度的最后一场次，事实上我已经请我们办公室冯翔呢是能够把我们元月三号的等一下秀给各位看的元月三号的论坛更精彩。我们已经呢把所有的场次、所有的主讲、所有的题目、所有的人选都已经安排妥当，而且包括到北大、清大、人大的几位教授，他们已经把他们入境的手续呢都已经办妥了、办好了，希望说不要有任何的这个意外。那今天我们在前面的除了我以外、师父以外，我们另外两位，我们今天开玩笑说我们的鼻水比较土，我们说我们鼻水比较土。那我所谓土呢，土当然有土
使有财。那这个土呢，你可以不能解释。我所谓的土呢，是大家谁比较真诚，谁比较呢，是大家都很能够很质朴很实在。食物是中寮乡出身，那我想也很够土。那我们这个曾校长呢，他是广东在很偏很偏的我们读的诗说的韩愈。韩愈当年被皇帝被贬，他是贬到哪里去呢？就贬到他的最偏远的家乡去。他是38年跟着他哥哥呢到台湾来，以前在家乡是放牛，小学嘛是凭着他的一点聪明，他实际上根本没有读过小学，但是呢他也这样子读到所谓的博士学位。那我们何进才何师长呢，他也很土啊，土到他是新嘉义的新港，你如果看他的手，他是刚刚呢是才今天呢好不容易穿一套西装上场，因为他都回家呢，是他孝顺的不得了，小时候都帮妈妈帮爸爸呢是挑菜去卖完才上学，现在呢是回去陪老妈妈，还照顾弟弟，虽然是心脏有一点不太好，但是呢他还是去帮忙，说看到弟弟的田里头的那个番茄呢下雨呢都可能坏掉，他还是都是夏天去帮弟弟呢去做农做耕。那他呢也在教研究所读到博士学位，所以乡下出身高人嘛，像师傅。那我是学的，师傅给我一个名号，那我都不敢当。我是说我是转凡的，看成那个圣，看的是接近一点哈，稍微靠近一点就好。那他们两位呢，都是一个是从我进政大第一天，48年开始吃一起吃大锅饭。现在呢是他住我们大楼的他外面一栋，我住里面一栋，我们要进出都很方便。他们夫妻两个人都非常的闲，非常的温和。何进才何市长呢，他可以做过很多事情。那今天我们是比图，那图呢就要讲很多很真的东西出来。这个真的东西就一个，就从心里头讲起，心怎么样的能够质朴，能够不邪。所以我们曾校长要从呼应师父的唯心，唯心是宗，华古大学一直都在走的同样的一条路，所以他一直跟我讲，我们可以很多呢相通，我们也可以很多的合作。我们何市长呢，他要讲的，你每个人一定是跟别人要互动，一定要跟别人要在一起。那你如果说从心正而又能够跟别人呼应得很好，相处得很好，那所谓的和谐，你这个别人包括到别人的天地，那别人的世界你能够尊重，能够去进入，那大家就更加的和谐，越和谐就越能够保持平衡，我们就也没有问题。谈世界和平，起先包括我在内，我会觉得说，哇，师父这个愿景太大了。这个很多人就说，哎呀，谈世界和平，甚至我当我在联系的时候，他哎呀，这个你这题目这么大，我哪敢去讲？我说呢，我就慢慢跟他讲，我说你可以从心里讲起，那从你人际讲起，从你的家庭讲起，从你的社会讲起，从你的社团讲起，扩而大之，从小世界到大世界都可以谈。所以我们今天11月17号的这个场次，算是我们今这个年度的最后一个场次。我相信呢，各位会在这里头得到很多很真实的东西，因为他们呢都跟我一样的很土，我是在台南乡下长大，
各位讲个笑话给各位听。以前有一个人，我们乡下有一个人到台北来，到他的小孩子家住，住在台北市的汉口街。结果有一天早上，他的是老人家睡不太着，就听到底下在叫的是“贵搞啊彩啊，贵搞啊彩”。他就想：“贵搞啊彩，台北是什么叫贵搞啊彩？哇，怎么买一点这个，请媳妇做做给他吃吃看呢、啊？”他就下去一看，那贵搞啊彩，啊，这个不是家里头给猪吃的那么什么地瓜叶吗？怎么贵搞啊彩？他说没有错啊，那地瓜叶长起来以后，乡下的地瓜跟甘蔗向来是一起的，是吧？把这个地瓜一收起来以后，这个两边的土就做那个甘蔗的这个基础啊。那个叶子不是都是从这里头酸传到那边去吗？啊，所以他就是贵过沟了，所以这是贵搞啊彩一点都没有错啊。他说我们这些我们也都在乡下呢做过事情，所以有一次我当校长的时候。工友说他们在做工，那我去跟他们一起做，我就跟他们告诉他们说：“你这个要怎么做？”他说：“校长，你怎么知道？你怎么会做这个事情？”我说：“我比你还内行哎，所以我想今天呢，我们都讲的是最本土的东西。我先请师傅开个场啊，谢谢。我们曾校长、侯市长、杨院长，我们在座的。我们维新贤士同修，阿弥陀佛。啊，今天101年10月17日，是我们世界和平论坛最后一坛了啦。啊，法轮常转，所以我就请杨院长继续的邀请各界。啊，无论退休或是在任的，啊，将他们的智慧能够公开来、端出来供养我们的社会大众、天下所有有缘的人，共同来分享啊圣人的教义。那么，我们这个世界和平论坛呢？啊，好多我们的同学也好，说师父啊，世界和平怎么那么简单？连我家都和平不了了啦，还要和平哪一家呢？哦，其他的家你怎么和平？我家隔壁啊，他们的狗跑到我这里来，每天来这里撒一把尿，我就气得半死，怎么和平？我说狗来撒一把尿是发财，好、哦，所以以后呢，哦、他都欢迎狗来他撒一把尿，结果他不来、哦，所以世界上的事情，我们用光明面来看待，就能和平。啊，最近呢，啊，我一直在提醒我们大家，地球把它放在心中。白天把地球放心中，因为白天太阳已经照到地球很光亮，很光明了。晚上把太阳放在心中，时时往内观。那么现在是白天了，啊，那么我们把地球放在我们心中，啊，晚上的时候太阳放在心中，你一个晚上的观想。所以注意的心中的太阳是明亮的，到了第二天呢，啊，地球，我们就换地球。那我们学习太阳的心的光，毫无这个私心的，将光啊照耀在地球上任何一个人、任何一个国度，因为地球在你心中嘛。啊，太阳在你心中啊，那我们可以心中的太阳来照耀着地球上任一个他迷了路的人，啊，或是糊里糊涂的，或是烦恼颠倒梦想的人，只要光给他，就他能够平安了嘛。
所以我们学习从自我开始啊，自我开始啊，从自己修取开始。因为我易经哦的易就是大无其外细无其内，易则心也嘛，心也是大无其外细无其内，大到宇宙虚空因而生气，地球只有心中的一个尘埃而已嘛，哦，所以我们把地球放在心中。那么地球在心中，你如何让地球上的所有大众的人类们啊能够和谐平安呢？我们只要学习太阳的光，利他的光，好，我们只要布施，施者无业障，受者业障多，我们一直布施。所以老祖在开示我们，我们心中的这一个呢，啊，这太极，如果一阴，阴啊为地球，阳为太阳啊，啊阴阳都在心中，那么我们尽量不管白天晚上，我们心中都是光明的啦，善念啦，从善念开始啊，所以。我要各位，我们都念经嘛，大家都诵经啊，诵经好，念经也好，经是，圣人的尊严，哦，古圣先贤留下来的尊严，那么古圣先贤他们也在我们心中嘛，曾经在地球上出生过，他们留下来很多的话语在哪里，就用经文起来，留下来，留下来嘞。我们在用现在，哎，用我们的口、身、口、意念，那就在太阳在心中里面，圣人在我们心中了嘛，啊，太阳、地球的心中，太阳心中，那么圣人的智慧是阳光啊，那我们用我们的口来说，多说好话，啊，像刚才我就跟，曾校长，啊，侯师长呢，啊。提供一个大家交换我的想法，好多话啦，好个北京话啊！你讲北京话和好多话绝对不一样啊！啊，好多话是我们固有文化五千年的语言嘛，啊，那么好多话的向内，因的向内，自我反省、自我检讨、自我加持嘛。啊，北京话呢是外在的，一内一外，你好不？你好不？在外面嘛，啊，你好吗？在外面，你好不？在心嘛，问自己的心好不好啊？啊，你吃饱了没有？在那边呢、啊？哦，假八百，假八百。啊，阿弥陀佛，在外面嘛，阿弥陀佛举来的呀。是不是阿弥陀佛的来念，自己心就活。观世音菩萨在外面呐、啊，观世音菩萨的心来了。王禅老祖在外面呐、啊，嗡祥罗座的心来，是不是？哦，所以我们把地球放在心中，我们无论你怎么样的语言都不管，但是圣人留下来尊严经文，还有圣人的名言，那从这里心里借着口。来讲出来，那世界和平难不难？世界的地球在心中了嘛？讲出圣言的真圣人的真言啊，一道理，那讲出来，那我告诉各位，那然后再回光返照下去，那世界和平是。应该没有问题，最起码我自己心灵的世界你就能和平了。自己心灵世界和平最困难，就去了我在这些搬到他家闲了在家不知道找向我动呢，好好去干呢，我告诉你，你当下世界你就不和平了，心灵的世界就不和平了。哦，我们世界是大无其外细无其内，那我们台湾呢，一位最伟大的宗教家就是圣严法师，圣严大和尚啊，他
我跟他认识三十几年了，从开始在头面坑，还有我们施工李淑玉，我在那边决定要盖一个风水指数庙，也破图了，那张相片我大家还找不到，也破图了，啊，那照个相片，结果那块地是这个林务局的林班地，不能盖。那时候呢，圣严法师呢，他就说风水很重要，风水就是生活，生活就是风水，啊，风水呢，好，就是我们日常生活的环境美化美学，环境好的话，经过眼耳鼻舌身，好，我们心就很安了，那么也等于说我们内在心里的世界和平。所以圣严法师华古大学华古山啊，圣严大师哎，大和尚啊，他常常我在电视上看他开示啊，很多的妙法，就是我们心里讲出我们心里的话啊，那所以啊，我们圣人所说的话，圣人的真言呢，我们时时拿来用口来讲出去，放在心中讲出去的话，你然后地球上所有有缘的，地球一秒钟自转472公尺，哎，一秒钟自转470公尺，你看哈啾就跑多远了，哦，所以我们讲出来的好话就是传遍虚空嘛，啊，那么在整个虚空，那我们讲出的话，我们心灵有修行，心灵的话语，我们讲出来了，这心灵的光能够普照。舒适优雅的环境，专哦，这个是有可能的，所以啊，我想到的是，地球没有转，那的时候我们再不要办了，好，就不要办论坛了，哦。如果还在转的时候，我们请杨院长来，我们这个论坛还是要办下去啊。哦，所以院长呢，他要不要再办吗？地球不转的时候就不要办了啦，地球不要转就不要办了。好，那么我们今天非常高兴的啊，曾校长啊，他也慈悲了啦，他本着圣严大师好，他的精神呢，好，他都谈心，好，我们就请他来，我们再一次好的来为大众谈心，他心里的话一讲出来，心中将地球人类共同一个语言，就是和平，把它讲出来了。我相信和平是会达到我们的希望，会满我们大家的愿啊！好，还有我们的何师长呢？好，他是真卡人，我真卡因海靠我来山啦。哦，我来山呢？前天碰到一位积极的。那你南岛相亲，伊讲我带都会带，带八张来啦。哦，你带八张来，我大金州经过八张、九张、我八张、我来七张，到一集拢，迄个叫做金州市啊，去咧卖啦。哦，安尼看有增加无？啊，一个行五点钟，俩打五点钟啦。哦，哎，即摆想想，哎，以前小时候，巴西水灾就练习。好，这里叫做任重道远啊，好，任重道远，练习耐力。好个在，卡扎，好，巴西水灾天意的，好，环南岛来个只，个中了路未通呢，啊，我就单练习，一定这一口气，一百斤的斤就一挨打到位，拿不波钱。好，哦，接着任重道远，哦，所以这个事情哦，每一个拢有他的非常。精华的人生，但是每个人精华的人生呢，无论酸甜苦辣涩，这东西就是五行。所以各位同学，我们风水的五行，眼耳鼻舌身呢，眼睛、耳朵、鼻子、舌头、身是五行。
不是只有金木水火土啊。好，那么酸甜苦辣涩也顺着感觉。哦，无论怎么样，我们能超越，那只有心。所以今天呢，这个问题呀、啊，我们曾校长要来为各位开示我们心的智慧。我们谢谢。谢谢师父啊。有人有一次问我说：“你家住哪里？”我说：“我家住家里啊。”他说：“啊，我家也住家里啊。”有一个老师是说：“啊，那老师啊，这个有一次我跟我学生讲说，我家住水里。”学生说：“老师啊，别骗人了，住水里不早就淹死了。”啊，我说我那个家里跟你那个家里不一样啊，我是真的住家里啊。我们今天早上在路上啊，在车上一直在谈论的，要不是说呢，有些所谓的过去的这些冲击、这些挑战，我们是不太可能，这个有什么样的所谓的作为的。所以今天我们刚刚讲的是说，要很土，要很土呢，才真正会发挥他的所长。我们先请曾校长，好，请。我们尊敬的主持人杨院长，我们尊敬的禅寂山维新宗的创办人弘一恩师父，还有我们侯教授，还有各位大德，大家好。今天我听到杨院长主持人一个开场白，以及我们师父的开示，我颇有所感。杨院长提到说，我们今天连师父在内一共四个人呢，都好像很土，来自乡间。来自乡间的人一般来说比较淳朴，比较不太容易会骗人，一般是这样讲的啊。但可能也有例外啊。是有些是这样的。我个人是比较在广东，当年在广东乡下，就是在刚才杨院长特别提到韩愈啊，当年因为被贬到潮州。当然那个时候潮州啊，不是今天潮州那么繁荣。刚才师父还在外面还在讲话，今天潮州人在泰国啊，最有钱就是潮州人，华侨嘛啊。早年那是非常荒蛮的一片，在我们那个时候呢，也是非常的荒野。另外呢，我们听到这个弘一恩师父谈到说，我们把太阳跟地球都在我们心中。如果这样的话呢，我们不但心胸非常的开阔，而且对地球的万物啊，那真是慈悲。所以其实我今天我个人来就对这个题目啊来表示我一些看法。有些时候我常常在讲啊，是有一点好像在孔夫子面前呢、啊、卖文章。不好意思。因为个人有机缘呢，先认识法鼓山的创办人释延法师。刚才弘一恩师父特别提到说，三十几年前他在跟释延师父啊就认得。释延师父对弘一恩禅师这个终身在推动风水学啊非常的赞叹。所以因此在很多地方啊，他认为风水学它不是个迷信，因为他迷信呢的人呢是你不懂什么叫做风水。知名的这个建筑学者汉宝德教授呢，各位大家都知道，如果在我们中国的建筑当中啊，如果抽离风水这个概念的话，中国的建筑就找不出它的特色，真是良有一言，这些都是大师们的讲话。我今天大概是引申他们的话，提出我一些个人的看法。我想今天因为我
已经有一个提纲，提纲下面已经有一些说明。我想我这个今天这个讲题啊，是新六轮与现代社会。我大体上把它分为四个段落，就有一点像我们作文呢，叫做起承转合。先我们是从万法唯心啊，新六轮的一个立论的基础，因为我们讲个题目啊，一定要能够把握这个题目的核心啊，我把它定为万法唯心，新六轮的基础，这个起。然后呢，我们现在看看为什么我们要提出这个概念，这个概念我们今天对这个社会它的必要性在什么地方，我们一定要今天要把今天我们这个社会的特色啊，在什么地方，它的优点在哪里，它的毛病在哪里，把它点出来。然后呢，第三个呢，我们再把什么叫新六轮把它放进来。最后呢，我们看新六轮推动之后对我们整个世界的和平，那么人类的永续的经营，它的贡献在什么地方，大概是这样的。所以我现在首先呢，按照这个提纲啊，跟各位表达我个人一点看法。我想我们要首先要看看新六轮它的内涵在什么地方。我想各位谈到伦理啊，各位都知道我们中国有个五伦的观念，五伦。什么五伦，各位很清楚，就是君臣、父子、夫妇、长幼跟朋友，这五伦。各位看这个五伦呢，是建立在一个是尊卑上下啊，因为有尊有卑，有上有下，所以因此呢，在农业社会或者在旧式的社会，这个伦常一般来说呢比较适合在那种社会啊。但是今天我们到了今天这个社会啊，就不一定能够适合。所以因此刚才虎言师父特别提到，圣严法师在2007年就提出新六轮，是他提出来的。那么什么叫做六轮呢？实际上这个六轮呢，是我们每个人在一生当中都会在六轮当中的任何一轮呢，或多或少会涉及到，甚至你终身跟这一轮有关系。譬如说我们讲啊，家庭伦理，譬如说校园伦理，第三个呢，这个职场伦理，第四个呢，这个族群伦理，第五个呢，生活伦理，第六个呢，我们叫自然伦理。所以因此这个叫六伦，叫六伦。前面这个四伦呢，也许我也可以把它界定是人跟人的关系。后面这个两伦呢，生活伦理跟自然伦理呢，是人跟物的关系。啊，人跟物，物在我们整个大自然当中，我们也可以把它作为是一个他者，我、他、他者。如果这样的话呢，六伦结合起来还是人我的关系。这个六伦为什么后面要加个心？就刚才虎言师父跟杨院长所说的，如果任何一个人从心里来出发，真心真意的推动某一样事情，在这个伦常的观念里面，真正能够把你个人的角色定位看清楚，人我关系啊，就会非常的和谐，和谐。所以因此伦理关系
它的基础啊是建立在一个道德上面。道德呢，必须要有诚心诚意的心做基础。因为道德它跟法律不一样，法律呢是外在的行为，做你不该做的事情，所以法律跟上来要加以处罚。这个道德就很难讲，所以道德的建立必须要诚心诚意，要心要放上来。所以因此我们如果每一个人都能够诚心诚意，在你所处的环境里面能够善于跟别人相处，一转念之间呢，可能就把很多事情呢化纠纷以无形。就等于刚才师父所说，那尽管是个笑话，可是我们认为它是人生一个非常大的体验。就人一转念之间呢，就海阔天空，道理在这个地方。所以因此它心六轮它是以心为基础来推动的一些轮常，它推动的目的就希望说每一个人都能够在你所处的环境里面啊，都能够达到你内心的祥和，哦，跟人相处呢达到整个社会的祥和。所以这个六轮跟心六轮呢，它是从这样来的。各位刚才听到火云师父先谈到佛啊，就是心，心就是佛啊。所以因此今天呢，我特别从这个佛教里面的啊《大圣起信论》里面呢引用他的一段经文：心生种种法生，心灭就种种法灭。各位，这个法我们应该把它解释成一个现象，是吧？世界上任何一种现象，就你心里有哪种想法，你外在的环境就是那种环境。所以心生就种种法生，心灭就种种法灭。第二个呢，我们就看《维摩诘经》里面呢，随其心境则国土境。就每一个人你心里沉静的时候啊，你所处的环境都是一片祥和，一片干净。好了，最后我们引用圣严师父所谈到的，说他环境污染的不离人为，人为就不离人心，还是个人性问题，人性问题。所以因此你看，心可以说决定一切。我们禅机山维心宗啊，这个火焰法师啊，特别把心的问题还推动在实用上。不过我在这里特别引用创办人禅师火焰禅师的下面一段话，这话非常的清楚。他说啊，唯心中万法唯心，唯心是中，万法唯心，唯心是法。很清楚，唯心是佛，唯心是真，唯心是一切万法，万法由唯有一心。这份还是个心，讲那么多句话还是个心，还是个心。这是我引用的第一段话。各位，第二段话呢，火焰禅师呢怎么把这个心落实在我们生活里面，让我生活在环境里面，说唯心中的法源是意境，意者意也，意者心也，心者佛性也。所以本宗门以易经风水学为基础，融合佛学道学，以天下太平世界和平为本愿。这是更进一步了，把心怎么落实在我们整个世界和平上。所以因此我们可以看出来，禅机山维心宗它基本上来说它是用心法啊，用心法来解释中国古代传统文化中的风水学跟我们人民的生活啊结合在一起，他们之间的关系，之间的关系。所以因此我们可以看出来，这种结合啊，体用就兼备，那么层次啊非常的有系统。因为风水学它基本上来说，它就是将
人民的生活跟作息融汇在大自然的环境里面，环境里面来达到，所以我们讲适时化育，各遂其身，风调雨顺的情况。所以任何一个人处在这种情况里面，心里一定非常的舒畅，非常的平安，非常的稳定，稳定的感觉。那么由此而发挥出来的，看外界的环境呢，都是非常的祥和，都是非常的祥和。所以这是一种心境的转变，心境的一种发挥。所以从这里看起来的话呢，你说这个天下太平，世界的和平呢，当然是根本就是在这里。所以从心理发挥到这风水学，从风水说跟人民的生活把它结合在一起，而培养出任何一个人他的心境，由这个心境来达到社会的祥和，世界的和平。我认为这一点来说呢，它又更胜一筹，更胜一筹。所以这个都是万法唯心，这个都是万法唯心啊，就是这个第一个，我想从这里稍微点出来，心它的重要。第二个呢，想跟各位探讨一下现代社会的现代性。当然这点也许各位平常涉猎的比较多，所以我们简单我们提到就好了。譬如说我们现代社会，各位都知道，从工业革命后来到资讯革命，延伸到资讯革命的今天，那简直是不可思议。